大锤，嗯，今天晚上吃啥呢？你想吃啥？吃啥？今天晚上能不能做个大补的东西吃一下？会吃疼呢。啊，咱们个大补说一下。男人的加油站，女人的美容院，想去吧？你说啥吧？我说大补的。那个东西我再不知道还成啥了还？领会啦？啥意思？领会了就该做去。你吃新鲜去做去。你领会了还不做去还等啥呢？我都嘎让你吃掉去。加油站的。你的确定领会了？哟，大厨，大补的东西给我买回来啦。给买回来了。哦。别抓我衣服。这买下这个是个啥东西啊？哎，大厨，给。哎，你帮我吃去吧啊！你扔帮我吃去。这不就是你要的加油站美容院吗你？我只能说没文化真可怕。咋啦？买错了？个人体会去吧啊！个人要大补的东西了还买回来还不愿意了一天，肯定是想买的少了不好意思。一段情要埋藏多少人，一封信要寄来多少个，两颗心要承受多少痛苦的煎熬，才能够彼此完全明了。哎，到现在想明白了没有？我今天让你买的大补是啥东西？啊？就这个东西吗？还啥东西？啥东西？中年人的悲哀莫过于两人天天在一块吃呢，一块睡呢。一个说的我今天心情不好，一个说的你头疼的喝个止疼片去。悲哀就在这呢，永远都不同频。咱们又不同频啊！这东西不就是新疆的南安的加油站？你就加新疆南安加油站，你咋不把你的干哈的自己吃去？我那个叫你不是说把我的干哈来念吗？坑谁呀？我说的是生蚝，不是腰子。那个生蚝那个跟南安有啥关系呢？你能不能说啥把啥讲明白一点？那个生蚝有啥关系呢？我着重强调是女人的美容院，不是男人的加油站。我也不是男人，我要的加啥油呢？这个也是我们新疆人标配的加油站，知道吧？不管是男人女人，吃完都不要的。我跟你说，那个生蚝都占你妈的。问题我出的多，你拐的是呀？怪东怪西，是不是油价给了，肉没给了，就 OK 了啊？这真是再不纠结怪来怪去的事情了。有人。大叔，我现在只能对你说一句话，一个字。服。必须得服。这盆饺子把你吃还鼻血全流出来了。哎，吃啥补啥。哎呦我的妈！给点咸盐，把自己打个对。给点酒，去个腥。不要给点酒了吧？我看你没准备让我吃晚饭呢。咋没有忙你吃晚饭呢？弄啥那东西我不爱吃。嘿，我说你，这个东西不比那个生蚝占劲，这路上跑的，而且那么大几个牛就长两嘎嘎这么个东西，这都是精品精华，知道吧？我一顿包炒完之后把你香的不要的，明天早晨一下满脸容光焕发，我跟你说。还经常打的满街跑去呢，还发疯子。满街跑是你那是啥东西？那又不是吃的啥，满街跑，别人只能说，哎，现年轻人漂亮了，知道吧？这就开操了，大叔。对头。我就想不通啊，你们男人为啥就爱吃这个东西的很，色红红的？不是男人爱吃这个东西，这就是新疆男人的标配。标配。你今天炒不上，一口都不吃啊！我跟你说，一口都不吃。你这不给我吃，还给你吃个刺心，我没饭吃。你把心装得宽宽的啊！你看，这一片片子就一个生蚝，
你看你吃多少个生蚝？骗我！调料放重些，俺们给点盐放中了，你放心。来吧。为啥还会紧了啊？紧紧的。对紧大东西都感兴趣，很好看。好好说话。我这个配菜鸡蛋2斤。饺子来了，哦，这么一大盘子，来掉到鞭子上来给你吃。不行啊，不香啊，还快香到。香的啊，我就给你说了嘛，狮子家男人永远把最好的东西弄给你吃，还什么生蚝嘞，这个加油站那个美容院，我告诉你，这就是我们新疆男人的标配加油站，女人的美容院。你做这歪打正着了。什么歪打正着，香吧？香，赶快走，吃去。